好，那这个至于没听到我歌是一种遗憾是吧？对吧？那现在我们是不是这进来啊？进来之后呢，那这个我这边来做我们今天最后一份代码，是不是把什么全环增加？哎，不对，这应该是怎么做啊？是应该直接拷贝了，对吧？好，那是不是直接拷贝法？是不是在我们这里面？是不是第二里面？那看好了，这里面是不是有个代码？然后把它拷贝一份吧，放到这个下面，应该变成多少？应该把它拿过来，这里应该是11了。哎，我们不知不觉怎么多出一份代码，是吧？啊，2个09了，是吧？好，哦，不对啊，这里本来就要改成11嘛，对吧？好，所以说这里把它改成11嘛，对吧？好，看好，那我们现在是不是进来了？进来之后呢，那同学们看，我现在是不是打开啊？打开之后呢，我们首先第一步怎么做啊？首先第一步肯定是要导什么 IV foundation 把它导入进来吧，是不是？好，所以说我们这边是不是同学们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import， 把 IV foundation 导进来，是不是给它一个 IV foundation？ 好，导进来之后呢，那同学们看，我们是不是应该是在一起开始的时候就要创建一个全局的一个播放器，是不是啊？对吧？好，所以说我们是不是在这里面，同学们看是不是第5步啊？第5步应该是创建什么播放器，对吧？是不是？看这里面是不是来一个创建播放器啊？对不对？创建播放器怎么创建啊？同学们还记得吧？不会现在就忘掉了吧？好 ，IV 是吧？好，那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时装啊？时装的话，那同学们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同学们看这是什么？播放器对吧？播放器的话，那这里是 IV， 看这里是不是 IV player？ 好 ，IV player， 然后呢，我这边是不是给它来一个什么 player？ 好，那 player， 那同学们怎么看？是不是这里 self 点什么 player 等于什么？同学们看，我们这边是不是拿到我们的 IV player？ 为什么没有啊 ？player 好 ，OK，alloc 是不是在调用什么 init with player item 对吧？好，那也啊，对的吧？好，当然就是我知道你的原因在哪里，没关系，我一步步的来讲。好，那同学们怎么看？我现在是不是创建一个 IV player 什么 item 对吧？然后呢，那怎么看？我这里面是不是拿到我们的什么 player？ 然后呢 item 嘛 ，item 等于什么？同学们是不是等于 IV player item alloc init with URL？ 传一个 URL 进来，是不是？好，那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这里上面是不是给它一个 NS URL 啊？然后呢，这里是不是来一个 URL 等于什么？等于 NS band， 然后呢 main band， 然后呢是 URL for resource 吧？那我们这个资源在哪里？没拿进来吗？早就拿进来了，在哪里啊？在 sound 里面，同学们有没有发现？这里是不是有啊？对吧？那我们进来应该是随便给它一个吗？小招商是吧？好，那这里同学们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小招商，对吧？没有了吧？点 MP 几啊 ？MP3 对吧？好，然后呢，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near 对吧？好，然后我这里是不是把这个 URL 放在这里？然后呢，这个 player item 把它放到这里啊？好，这里是不是就搞定了？好，已经创建了吧？创建之后呢，那同学们怎样？我接下来应该在哪个里面播放？小招里面播放，大招要不要播放？要。那我们怎么做？小招要播放，大招也要播放，是不是我在这个方法里面来写不就行了吗？是吧？是不是只有他们小招、大招要播放？那我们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来写，是不是就行了？同学们是吧？对吧？所以说我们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来写啊？那同学们，我是不是在这里面？我们第6步是播放，但是你觉得这样播放出来是不是都是同一个音乐啊？那怎么办？传参数是吧？传参数，也就是说我们这个上面应该要传一个什么进来 ？music 对吧？好，所以说我这边是不是要给它一个，既然要传 music， 我就传一个吧，对不对？那同学们看，我这边是不是也要传一个什么 music 啊？好 ，music 的话，那同学们看应该是 music 什么 name 对不对 ？music name 那同学们怎么看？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NS string？ 然后呢，这里面是不是什么 music name 把它这里放到这里啊，对吧？好 ，music name 有了，然后呢，接下来这个上面是不是3处报错啊？对吧？然后呢，这是给它一个什么 music name？ 应该这个是什么东西啊？大招吧，点 MP3 对吧？好，那这个呢，是不是加一个 music name 啊 ？music name 这里是什么？小招点什么 MP3？ 我觉得上面这个都不需要了啊。小招几啊？3对吧？小招3。好，然后呢，这个呢，这个是 music 传一个什么？ new 对吧？好，那我们是不是这里面已经做好准备了？做好准备，同学们不是在这里面，我们怎么来做啊？self 点 player 怎么做啊？怎么
啊 replace 嘛，你不觉得要切换着来播放吗？是吧？对吧？你这里面你不切换，你播放一个吗？对吧？好，所以说我们是不是这里同学们看，我们这边是不是应该再来创建一个什么 AV player item， 然后这里是不是给它一个 player， 然后呢 item 啊 player item 是等于什么？是不是等于我们的 AV player item unlock 是不是 init with URL， 这里传一个 URL 给它。好，然后呢我们这里面是不是 ns URL 呢？哎，我们这里面应该怎么做啊？play ns URL， 我这里面同学们看啊，我这里面是不是给它了一个什么 URL 等于什么 ？ns band， 哦对的 ，ns 什么 band， 然后呢 main band， 然后呢 URL for resource 吧，把谁传进来？没有这个 name 传进来，这里传个 new， 是不是就 OK 了？是不是把它放到这里？放到这里吧？啊不对，这里面是不是把它放到这里啊？放到这里，那他们这个是不是再调用什么 ？player self 点什么 player， 然后呢 player play， 对不对？好，那看我们来运行一下。仔细看，小周，大周，哎呀，是吧？是不是时间那个动画播放完了？那怎么办？我们是不是可以来调节一下它的一个速率啊？音乐的一个播放速率，对吧？好，啊，那同学们看，比如说我这里是不是可以调节什么速率啊？速率的话，那同学们看我们怎么调呢 ？self 点 player， 然后有个叫 rate 是什么？速率的意思。这个你了解一下，这个不需要掌握，知道吧？因为音乐播放器到后面会讲，但是后面讲的话，那你有前面一个基础，应该是非常好的，是不是？好，所以说我随便给它一个 2.0， 啊 2.0 吗？哦，你说要把动画的一个时间传进来是吧？是不是？好，也直接和图片的一个时间一样是吧？好，那其实也是一样的嘛。你是想把它放到这里吗？啊？那等下我先播一下啊，不要急啊，小张。刚好，是吧？刚好，但是这个你们可以做自己来微调的嘛，对吧？好，这是吧？好，那同学们看，我这里播放调节速率是不是搞定了？我们同学们看啊，这个代码，我觉得上面就可以优化一下了。你觉得可不可以优化？我觉得这个都不需要了，你觉得呢？是吧？然后呢，这个我觉得也不需要了，我只需要创建一个播放器不就行了吗？你们觉得是不是啊？我创建一个全局播放器，到下面再来切换，再来播放吗？我们来看视频啊。小张，大张，好，刚好对吧？然后是不是就搞定了？好，那我们今天的一个课程就先上。